今天给大家来挑战这款在加拿大北部荒野无人区生存的游戏。游戏中，我们要在资源极度匮乏的极北地区想尽办法活下去。商店、房屋空无一物，野外暴雪极度寒冷，只有通过狩猎制作才能获得衣服、工具。游戏中的一切都要我们亲自打造，我们能否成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Hello， 大家好，我是生存挑战者喵星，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新一期的漫漫长夜。在游戏开始前的弹幕肯定是一片片的。表弟去哪鬼混了？其实这几天呢，也是因为忙于搬家，所以花了点时间。这几天表弟辗转难眠，略微呢有一点点的歉意啊，就一点点儿。所以呢，准备奖励自己，多杀几只狼哥。随着上一期来到神秘湖拿到这个睡袋后，这一期我就打算狩猎大量的松鸡来制作羽绒睡袋和超级保暖的防水内衬啊。什么是防水内衬呢？就在这里就可以制作啊，就是这个东西。贴身的防水衣物，需要松鸡羽毛，还要布料，然后它可以每一个可以加2点的温度，1点的防风啊。它是装在哪个地方的呢？就装在这配件上的，可以装2个，你没有听错啊。装2个之后，咱们再配上咱们回家里的这个熊皮大衣，那基本有可能好的天气咱们都可以升温了啊，就是这么的强啊。所以说这一期我们就打算去狩猎一下。那我们也是说一下啊，我们这一期的一个这个具体的一个这个路线和规划。好的，依旧是我们这张神秘湖的这个地图。我们目前所在的位置呢是这个营地办公室。之后我打算的话呢，就沿着这条路去到咱们这个好的瞭望台呢，去看一下有没有松鸡啊。毕竟上一期让它给跑了。之后的话，我们再通过这个好的瞭望台去对面这个被毁坏的瞭望台去抓这个松鸡啊。之后呢，再沿着左边这边绕到这个小屋这边，通过这个无名的池塘，然后再前往我们这个捕猎者之家。之后的话呢，再沿着右边去看一下这里一个生存者的地堡，去看一下。然后我们再回到我们的营地办公室啊，大概就这么个样子。那这的话呢，我们就准备吃点肉呢，就准备出发了啊。来上一口，哎呀香啊！哦，这里还有我们的鹿肉馅饼啊。食物这样子也不用带太多，对吧？就给它丢在这儿。那带一点这个什么玫瑰果馅饼和鹿肉馅饼啊，我们就准备出发了啊。然后看看有没有鸡，对吧？我们肯定要打点松鸡啊。水的话呢，我们也不用带太多啊。OK， 身上的话呢，应该没有气味？可以，非常好。来把这个放进去。不用带太多，丢在地上啊。然后看有没有鸡，我们尽量用弓箭杀，我们差不多要杀个4到5只鸡，才有机会做我们的贴身防水内衣，还有我们的羽绒睡袋啊。这羽绒睡袋，咱们上一期是获得了一个普通睡袋，都需要10个这个松鸡的毛来这个进行一个这么一个制作啊。那这的话，我想想我们先就去那个具体的再去看一眼，或者说怎么的。包括这个上面啊，这个上面它也是有那个松鸡的，对吧？我们就这样子再上去走一趟，去看看这，再去那儿看看。行，我们就上去看一眼。好的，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听到没有？这绝对有松鸡啊！我们这的话呢，就蹲过去看看。看到没有？有1只、2只。站起来，他们应该不会跑。我们再靠近一点，然后我们等会用弓箭来射啊，4只。手有点抖。手抖的话呢，就容易射不着，有点烦。咱们再靠近，再试试啊！再试试，站起来。完了，这只动了，这只。走你，一箭1只，看到没有？一箭1只，看到没有？就跟我之前想的一样，手抖，咱们只要距离差不多。完了，发现我了，但别急，这里还有1只，那里好像还有1只。来，我杀它。溜了。完了！完了，这。全跑了，我去看到我就跑吗？所以说我们离得还是太近了，之后看来要离得更远一点才行。没关系，咱们已经收获到了1只松鸡，然后之后我们再去下面看看，包括那右边上面也有啊。我这里还有一个这个鹿皮的话，我们做了个鹿皮鞋，鹿皮裤的话我们回家也能做，所以说这里的鹿皮我们就不要了啊。那我们就直接回去剥我们的这个松鸡毛。OK， 我们回来了啊。这一次为了防止和我们上一期一样的情况，我们就回去直接开始拔毛，先把毛拔了再说。哎呀。看看这只松鸡，有1.4公斤的肉，这肉呢，咱们也给它剥了啊，不要白不要，对吧？但很可惜，对吧？就裂了1只，就是那个松鸡，你离太近了，它就会跑，而且它有时候往你这边走的话，对吧？你离太近了，它又跑了，离远了嘛，那又不行啊，离远了你这个射的又不准，对不对？行，2个小时24分钟，咱们可以把这个剥了啊，来，刚好回一下温度，对不对？然后这个鸡肉咱们就放外面啊，这个鸡肉是可以做那个肉汤的，肉汤呢拿来喝也是非常棒的啊。包括这个肉汤可以做一些别的那个叫什么那些菜啊什么的。行，咱们就把这毛直接一口气给它拔了。
白刀子进，红刀子出。哎呀，我去，可以的，这只鸡就被我们处理完了，看到没有？4个，这个鸡毛，羽绒的这个毛啊，然后贴身防水内衣它是需要5个松鸡羽毛的，所以说我们还得出去找剩下那个松鸡。那我们再去其他地方看看啊。行，这的话呢，我们就继续往前走，去那上面看看。哎呦，这天气变得真快啊！赶紧走，赶紧走，让我们直接跑上去看看啊。好的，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听这个声音的话呢，应该就没有这个松鸡这个地方啊，就是还没刷新，等于是说，果然没有。没有的话呢，我们就直接走了，我们就可以去对面，因为它对面看到没有，也有一个这个据点，一个倒塌的一个这个瞭望塔啊，我们就准备去那儿，因为那里也是一个刷松鸡的地方。包括沿着这边走，我们是可以去到我们的一个叫做这个捕猎者小屋的地方啊，那里也是非常不错的啊。然后我们就可以从这蹭下去，对吧？哎呀。表弟的身法就是非常的强，行啊，走了啊 ，OK， 小心点，行，没问题。哎呀，有身法你怕啥，对不对？直接就下来了，哎，不是一般人不走寻常路，哎，只要你蹲着蹭，对吧？他只要有角度的，你都能下，这就是表弟啊，做一名顶级的生存大师，对吧？那不是 so easy 吗？哎。Holy shit！ 我看见往那边走啊，这样子，我们往右走，往右走啊！快润！他丫的，来呗！去死！完了，快跑！完了，你别跑！我的剑呢？剑还给我呀，剑！完了，这一脚射他脚上了，我靠，没射到头，追！我的剑我得回收一下，去死！哎呦，可恶的狼啊，狼弟，真的是。行，我们就是要从这上去啊，上去的话，我们找一个上去的道啊，一个通道，它是跟我们这个据点是一样的啊，就是有一个上去的一个那个旋转楼梯一样的地方。行，从这下去啊。行，这个剑咱们回收了就不慌了啊。哟，从这儿蹲下去吧。呦，好家伙，搁这滑雪呢。好家伙啊，这也能摔！咱们直接打个绷带。哎，不愧是加拿大的脆皮啊！哎，刚说完是加拿大超人，现在立马变脆皮了。哎呀，行的啊，那咱们赶紧走，然后记得小心啊！这里的话呢是有一个熊洞的啊，这熊洞的话我们暂时就不招惹了，对吧？我们家里的熊皮大衣的话呢，反正先做一个就行，之后第2件咱们之后再看，对吧？行，咱们直接走。哎，沿着左边赶紧蹭过去，别被他发现啊！然后我们要做的事情，对吧？就是要击杀松鸡，而这松鸡的话呢，每个瞭望塔上面都有，这废弃的也有，咱们就从这边就可以上去了啊。OK， 这里这里有时候会刷一个绿色的包，那个包的话可以搜一下啊，但这个没刷，咱们就赶紧沿这个坡呢往上走，就可以到达我们那个废弃的那个瞭望塔了。我们就赶紧上去。OK， 沿着这条道呢，咱们往上爬，哎，就可以到了。直接跑起来啊！困了的话呢，咱们实在不行，今天就去下面的有一个小屋，可以在那小屋睡啊。OK， 食物的话，我看看啊，咱们吃一个鹿肉馅饼，提高一下我们的负重。好，这样的话呢，我们身轻如燕，跑得更快，看到没？加8公斤的负重。OK， 哎，有乌鸦，但这个乌鸦的话呢，它是打不了的。OK， 赶紧走。哎，上面有乌鸦的声音，说明就是有这个鹿的尸体啊，应该是有一个鹿的尸体。这尸体的话呢，咱们暂时应该就不需要了，但主要看看有没有松鸡，这才最重要的。哎，有，我听到松鸡的声音了，我们靠着边缘走，别把松鸡吓跑了，知道吧？看一下啊，看这松鸡在哪，看到没有？1只、2只、3只、4只，水友们，靠近一点啊，靠近一点。我们这次就不要太近，好吧？不要太近。往后靠一点，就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啊，但就要考验咱们的准头了。来一剑，完了，哎，没中都没事儿，对吧？高一点，完了，高一点，他跑了。Holy shit！ 靠近一点点，完了，这只鸡被吓跑了，少了一只鸡。完了，不准，去死！
啊，可恶！哎，这准头太难练了啊，很烦啊，很烦！我靠，一只 ，nice， 2只，看到没有？这就是实力啊！嘿嘿，哎呀，还行啊，2只收获，哎，比我们之前1只要好太多了啊！2只松鸡，这不就到手了吗？8个羽毛，对吧？哎呀，行，补给箱摸一手。登山绳就刚才一个地方可以爬下去啊，那这个地方我们就不放了啊。放一下也行，反正这个登山绳也没用，它这里就是放在这个位置的，你就可以爬下去。那玫瑰果咱们就采一点，到时候做那个什么，对吧？玫瑰馅饼儿也是非常不错的。咱们现在困了怎么办呢？这个食物好像，我带了玫瑰馅饼，直接吃，吃了咱们就跑得很快，对不对？头痛归头痛，对吧？头痛影响不大。哎呀，今天真的是充满了丰收的喜悦呀！哇去，这个鹿虱这一地的毛，赶紧捡。哎，然后我们再把这个登山绳放一下。OK， 搞定啊，10分钟。也说这个放登山绳差不多是要10分钟的时间。然后这里看到没有，有些乌鸦，下面应该是我杀的那头狼啊。行，然后这里还是有一些可以搜的东西的，包括这里有一个隐藏的一个宝箱的钥匙啊。这钥匙的话呢，入侵应该也有。啊，就在这，看到没有一个留言。我在上边3级上的洞窟里找到了 T 的什么藏匿处，好多的子弹啊！我们有一套。也说这个山洞是哪儿呢？这边就是我们的那个营地办公室了。这个山洞就是我们去的那个上面打松鸡的那个山洞了。但是的话呢，这钥匙对吧？他说了是子弹，但我们这个入侵模式是没有子弹的，所以说的话你开了之后好像是空的啊，就等于说没用，没有东西。行，那咱们打了2只鸡，就可以去找一个小屋去把这个鸡给它拔了啊。或者说我们在这硬拔也行，毕竟我们的温度是正30度也可以啊，就在室外拔吧，省得这个幽闭恐惧症，对吧？我们就在这把鸡拔了，留一个。鸡肉的话我们就不要了啊，我们只要这个鸡毛啊，鸡肉做肉汤没必要去做，我们直接2个小时24分钟把它白刀子进，红刀子出。哎，温度开始下降了，快点儿，快点儿！这暴风雪了，咱们撑住 ！Holy shit！ 完了，快走，快跑！直接润，这个时候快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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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天，我这话还没说完呢，这就是入侵，看到没有？哎呦，2个小时30分钟，你这说来就来的，快走！这下面是有一个那个什么小屋的啊，咱们去那儿睡，或者说实在不行做一个那个什么雪之小屋。别急，我们表弟何许人也，直接蹭下去。走位，走位，哎，蹭。好，这边过来之后，我们看看我们现在大概感觉在哪儿。哎，我们往前跑一跑，我就大概知道我在哪了啊。看一下啊，哦，这里是那个，我知道是哪了，冰封的那个位置，一个河，啊，一个溪流，咱们沿着这边回去，旁边后面有一个小屋，咱们就去那儿度过这个暴风雪，得快一点了。别急啊，根据顶级生存大师的经验，我们肯定能够逢凶化吉啊，得以生还的啊。来来，再往前走一走，大概就这附近了啊。来看一下那个小屋在哪儿。哎，希望我能看得到。哎，在这儿，我找到了影子，生命的希望！快快快快快快进去！快快快呀，跑啊！我靠！哎呦，这拔个鸡毛差点给我拔死！哦，哎呦，这是我们遇到有史以来的最大危机啊！这就是我们之前所说的要去的那个小屋啊，就在这儿了啊！行行行行行，哎呦喂，乖乖，这有点太恐怖了。来，先喝一杯水。然后我们在这把这个鸡毛给它拔了啊，鸡肉就不要了，我只要毛。2个小时24分钟，差点给我拔死啊！来，白刀子进，红刀子出。OK， 天也刚好黑了啊。我们这个鸡的话呢，就丢在这儿，这松鸡。好的，然后我们这里的话呢，吃个鹿肉，来上一口，哇去，太香了啊！刚好吃完鹿肉，对吧？然后我们再喝上一口水。那今晚的话，实在不行，咱们在这儿睡一个晚上也行，对吧？然后，哎，我们可以看一下，外面还在暴风雪，我们先把断剑折了。断剑呢，它可以回收这个剑的这个羽毛跟那个箭头啊。然后这个剑杆你就要自己去收集了啊。也说剑杆是后面消耗材料，箭头的话你打了只要还在，它就一般都还在啊。
行，然后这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哎，这里还搜到油灯哦，对，这油灯咱们可以哦，已经加了。然后我们这里的话呢，就有12个松鸡的羽毛了。我们有2个选择，第一个是做这个防水贴身衣物啊，这每个加2度，对吧？第二个就是做这个改良的羽绒睡袋，它能够睡觉起来就加更多的温度啊，就非常赞。但是我的话呢，应该打算我们先做这个贴身防水衣物，做2个，先穿上，对吧？行，然后看看能不能做。这大晚上估计不能做吧？应该不能做吧？试试。啊，果然要光，那咱们明天白天再做呗，对吧？就直接睡觉吧，直接睡上个7个小时、8个小时什么的，再说。好，这个咱们存活了24天13个小时50分钟了啊！起来的话呢，我们就先出去看一眼，到底什么情况。OK， 黎明的时候温度是最低的啊。那这样子，咱们在外面的话呢，就稍微喝口水，我们就进去搜一下这个房间，然后就准备走人了，去我们的捕猎者小屋。然后左边那里它是一个那个刷这个树枝的点，包括这里还有一个前辈啊，这前辈应该就是对吧？没来得及及时躲到这个房间里，结果被冻死在这了啊。旁边的话呢还有一个撬棍啊，拿了，哎，这可能就是他住的地方。然后的话呢，这个被大雪覆盖，所以说这前辈真惨的啊。那我们这里的话呢，先看左边吧。左边它这里树干这边可能有一些什么露丝啊，什么东西的。这里还有一些兔子，看到没有？哎，这个兔子可以做那些东西的啊。然后这里还有一些这个桦树的树苗啊，还有一个鹿的尸体。如果是在这个入侵者难度以下，前行难度或者说什么的，它都有可能刷那个弓箭的啊，直接给你一个箭，你就不用自己做。行，这的话呢，我们把这个树枝给它回收一下，给它砍了啊，然后带走就完事。然后我们再回到我们刚才那个小屋，去这个搜刮一下里面，然后点个灯，看一下这边什么情况。OK， 这里的话呢也是一个普通的小屋啊，它一般是不会出什么好东西的啊，咱们就草草的搜一下，就差不太多。书本拿一下吧啊，反正负重了咱们就丢地上啊。行，好像没别的东西了。行，没了就算了啊，咱们就直接关灯。然后的话呢，把这布给它采集一些啊，这天太黑了采不了，那咱们就再睡2个小时，睡到天亮。那这的话呢没事做啊，这个树枝先丢出来，我们就做一下我们的贴身防水衣物。它的话呢可以直接任意地点，对吧？5个松鸡羽毛加4个布料就可以，咱们就给它缝制起来啊，直接缝2个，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温度就能够更高，对不对？哎，往这一穿，哇去，瞬间加3度，太暖和了啊！那咱们再做一个，等到中午咱们再出门，这样的话呢就更暖和一些，对不对？哎，2个，对吧？这个东西叫做内裤一样的东西，对吧？哎，这有点像那个内裤，对吧？2个内裤一贴啊，直接就温度上升，非常的舒服。行，然后我们这的话呢，就带上我们的树枝，就准备走了。然后我们这弓箭也是快炸了，好像只有48%了啊。但这样子，那咱们打那个鸡的话呢，就用石头。接下来的，我们现在的话呢，还有2个这个羽毛，再杀2只鸡，咱们就可以做一个羽绒睡袋了啊。行，这的话呢，我们就沿着左边走。沿着我们之前的既定路线，就可以去到我们的捕猎者小屋。咱们就是要去那儿啊，咱们就直接出发，稍微小跑一下啊，然后看一下这前面什么情况，小心一点，因为前面这个地方它有可能有熊哥啊，应该没有吧？行啊，没有就好，对吧？熊哥拦路咱们还不太好弄。前面有个这个什么，一个小据点儿，咱们可以去搜一下。然后这里的话呢是有些香蒲的啊，缺食物了你就整点香蒲吃也可以，对不对？我们就可以搜刮一下了啊。这里的话呢运气好有打火机吧？哎，没有，只有个信号棒啊，就没啦。Holy shit， 没有啊，没有就算了，咱们就赶紧走吧。香蒲的话呢，咱们就不采那么多，好吧？我们反正现在有弓了，我们就可以狩猎这个鹿来吃。啊，这里还有一些兔子就不要了，咱们就赶紧走了。包括这里的话呢，看看有没有那个什么桦树苗啊？哎，好像没有，就这里是个刷桦树苗的地方。没有的话，咱们就继续走。然后看看这边啊，运气好，暴风雪之后它是有可能刷驼鹿的啊。要是有驼鹿，我们肯定必杀一手。狼来了，咱们就撤，好吧？哎呀，真的是奖励自己一下。哎，这表弟对吧？这个很想杀狼啊，他真来了呀！我去。先走吧，看看这个地形好不好杀，因为有的地形它这个狼不太好杀的啊，尽量平坦的地形会好一点。我们把它引诱到我们的这个捕猎者小屋旁边，跨过这个山坡，咱们就到了啊。我下面有好几头鹿，咱们可以借助狼哥的一个能力去猎鹿，咱们再把狼给它击杀掉啊！来，我们尝试一下，好吧？把狼勾引过来，我们再往前一蹲。嘿嘿嘿啊，我已经有个大胆的想法了啊！
行，咱们就试试。还得追呢，再靠近一点，再蹲。来，狼哥找他，对，哎呀，去呀！哎，好漂亮！哎，这狼追了，咱们再过去。嘿嘿，哎呀，顶级的猎人就是会运用智谋。狼哥别吃了啊，别吃了，说你呢，吃个屁吃！哎，射头了你还不死？去死！嘿，哎呀，咱们这表弟的剑术也是越来越发高明了啊，还想跑，哎，射头都不死，嘿嘿，又有头鹿吃了，真的太棒了。哇，那头公鹿更诱人呢。行，咱们先这头鹿的话，我们等会的话把它剥了啊。我们先2级降温，之后再来弄也行。先看这边的东西，搜完我们去捕猎者小屋去回下温度，再来这边，对吧？把这个肉给它剥了，回室内煮饭吃。行，我们就直接进去，我们就往这里面去回下温度，去睡1个小时，或者说怎么的都可以啊。好，先来到我们的室内再说。我的捕猎者小屋直接进去，我们把这搜一遍，再去搞这个露尸啊。来，咱们看一下这里到底有什么东西啊 ？OK， 这里的话我们就稍微看一下，这里还有个柜子，包括它这里最强的就是什么呢？哎，就是我们的这个保险柜了啊！这保险柜咱们肯定最后搜，对不对？最后搜的东西那肯定是压轴登场啊！这个时候呢，请把刷钞票的水友插出去啊！行，针线包，然后还有这个书本，哎呀，全部拿下，没了吧？哎，放大镜。39%的放大镜，我看看啊 ，nice， 有放大镜，咱们生火就更加的强了，就可以省大量的这个火柴了。它白天的话呢，就可以用放大镜生火啊。行，这里还有个这个东西，这本书没什么用啊，因为没有枪，对不对？布的话，我们可以整一点。OK， 没了。它这里的话呢，也没有其他东西了，那我们就准备开一下我们的保险箱了啊！来吧，开一手。OK， 来上一手。No, God, please, no, no! Holy shit！ 哦，还有一个疾风糖浆加一个钞票，哎，可恶啊！哎，那就没办法了，只能说表弟今天很倒霉。行吧啊，不管这么多，咱们这里的话呢就准备走了。它这个捕猎者小屋，咱们最重要的就是这个放大镜啊，而且这个放大镜它虽然看着就是比较破，只有39%的耐久度，但是你用它来生火，它是不会掉耐久度的啊，它可以一直使用。所以说39%和100%的耐久度没什么区别。OK， 2级降温，咱们刚好把这个钞票给它烧了啊，不行的话，咱们在这生团火，把这肉给它采集一下，对不对？哎呀，完了，这怎么还有头熊呢？哎呦，这熊哥很烦啊。那不行的话，我们可以考虑把这头熊给它杀了啊。它这个地方杀熊也是有技巧的，就对我们来讲，天时地利人和都有。咱们可以考虑杀它一手啊。不杀这头熊，咱们是拿不到这个鹿的肉的啊。就你在这剥肉，这熊哥就跑你面前，然后把你扑倒在地，啊，是这么一个情况。哎，我在想这熊，这个熊会不会吃鹿啊？看一下，它不会就只想着吃表弟一吧？行，完了，把这鹿往那个熊哥那边赶试试。好像不吃鹿。去！我去擦肩而过啊，和平相处就想吃我，完了，坏了，冲我来的。咱别急，我们想想该怎么办，怎么杀他啊？咱绕一下啊，我找个天时地利的地方，啊，就地理优势对我们来讲有用的地方是哪儿呢？就这个树干上啊，咱们等会儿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树干啊。来，小心点。OK， 就是这里啊。我看看啊，应该没有问题啊。咱们在这上面偷袭他一下，对不对？来，往这走一下。好，哎，稳得很。咱们就在这杀他，他是不会爬树的。嘿嘿，来，勾引他一下，试一下啊。嘿，说你呢，大哥，这里，笨蛋。这里，哎呦，往回跑一点，然后给他来一剑，爆头。哎，直接一剑毙命了，可还行？ What？ 我的天！啊，就教大家怎么打这个熊啊！就这熊哥喜欢在这逛，知道吧？然后你就往这里走，然后他追你的话，你就上树啊，你就上这个树，上了这个树他就上不来了啊。这是一个方法，我还想着上树呢，哎，结果一剑就死了。哎呦，我们这个剑的伤害真的非常高啊，3级等级对吧？弓箭造成伤害增加10%，而且
弓箭的暴击几率提高15%，只要弓箭暴击再射到他的这个熊头，咱们基本运气好就能够一击毙命啊！完了，这漏跟这个我都想要啊！这样子啊，咱们在这考虑生个火，刚好给大家看看这个放大镜怎么用啊！哎，放大镜，哎，配合我们的刚才那个什么垃圾书，就那个什么枪的那个书啊，没什么用这个东西啊，咱们就直接可以升起来啊！钞票，啊，95%的生活几率啊，直接给它升一下。来，我们这的话呢，就等它升好。OK，nice， 漂亮啊！煤炭有2个，来个煤炭，不来煤炭的话，我们这个是顶不住的啊。熊肉我们就不要了啊，熊肉我们不要的话，我们就要这个东西，就要这个尸骸，它的内脏和它的熊皮。来，咱们就直接，就是为什么要肢解呢？因为它这个熊皮你就要36分钟，内脏的话呢，10个内脏也要这个2个小时15分钟啊。那咱们这的话，肢解2个小时也差不太多，对吧？直接给它肢解一下。OK， 行，没问题。OK， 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带上这个熊皮回家，然后剩下的这个什么肉我们就不要了啊，我们叫内脏。内脏的话呢，我们就放到这个捕猎者小屋，万一哪天咱们要用这个内脏，就可以起到它的一个关键性的作用了啊。然后那个鹿尸的话，我们这边就把火给它移过去啊，先把这个内脏拿一下。好，火的话呢，咱们就抽2个火把带过去生火，来把这火把给它续上。OK， 火把不要了，我们随便加一点别的什么书本树枝，给它抬到44分钟就行了。我们把锅给它放到这儿啊，然后咱们边吃边烤，是这么一个情况，就0.5 0.5来啊。OK， 来直接烤起来啊。哎，咱们就随便烤点肉吃，也不用把这个肉全吃完啊，咱们就再整上几公斤。2 hours later， 好了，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风太大了啊！然后的话呢，这个树枝加一个，让它再顶一下，把这个肉烤好，咱们就可以走了，剩下的无所谓了啊。然后这个内脏咱们拿一下，等我带到室内，然后我们再把这个鹿肉给它吃一口。哇去，太棒了啊！锅子直接带走，然后再吃一口。行，没问题了，咱们就可以直接走了。剩下的肉咱们就不要了啊，估计也就剩个2公斤肉。我们身上的话呢，这个肉还吃不完的啊，我们就把这个内脏呢放到我们这个小屋里，然后就可以准备走人了。OK， 这里的话呢，我们就把这个内脏呢全部丢在这了，我们就可以准备直接走了啊，直接回到我们的这个营地办公室，整顿一番，我们再看看这个神秘湖的那个地堡的位置，然后我们就可以准备回老家了啊，回我们的沿海公路了。这的话呢，咱们喝上一口啊，然后再留一点，咱们不行喝口咖啡也行啊。有点困，这样子啊，咱们在这个房间里再睡一会儿，咱们再出发。OK， 睡了一觉之后，立马就暴风雪了，完了啊！哎，那咱们就只能在这多待一会儿了，多待一会儿吧。那咱们可以在这个捕猎者小屋这里做上一些剑，虽然我们有工具箱，但是也可以做，咱们就花1.5个小时把这个剑给它做一下。OK， 然后该晒的这些东西咱们也是丢在地上，已经开始晒了啊。如果今晚的话呢，持续1个晚上的暴风雪，那我们只能够在这儿睡上1个晚上了啊。然后明天再回家也可以。来，放上我们的大锅，直接把这些肉呢给它放进去啊，来给它烤起来。OK， 这里的话呢，我们就直接睡到明天再说吧啊，我们直接睡上7个小时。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天终于是亮了啊，我们就可以准备走了。带上我们的熊皮大衣，还有这个枫树苗也可以带2根吧，带2根。那咱们就准备走了。OK， 天亮了啊，我们就准备回家。然后也是说一下，就每次暴风雪之后，它这个都有可能刷驼鹿啊，就包括这个捕猎者小屋旁边这里，它是有可能刷驼鹿的啊。所以说我特地在这边等了一下，但是很可惜它没有刷，咱们就直接走了，回家。哎，沿着右边回，对吧？然后咱们可以探索的点也是非常多的。OK， 这里的话我们就小跑回家，凯旋走人。Into your beat, where we walk, there you'll be, with fire in our eyes, and lives alight, your love untamed, it's blazing out. OK， 我们终于回来了啊！来，赶紧进去。OK， 进来了。好的，进来之后，我们就把我们的这个熊皮呢，先给它晒在这个大厅这里啊。哎，还有我们的这个2根这个小树枝。
行，然后我们把我们的这个肉呢，给它丢在外面的走廊上，哎，就丢在这个位置。哇，可以看到遍地全是食物，我的天啊！所以说这个鹿肉我也没有说全部带走啊，对吧？你们没必要带，直接给它吃一口，对吧？直接就地吃饭。好，然后水的话呢不太够了，拿点水喝。行，然后我们这里的话呢，就剩神秘湖的最后一个探索点了啊，就是我们的这个地堡了。地堡的话呢，就在这右边上面啊，就值得一探的点啊，应该这样说。包括我们拿到的那个钥匙呢，就在这个山上啊，但是那个箱子在入侵模式下是空的，所以说的话，我们看看要不要去。等我们之后的话呢，要打这个松鸡的话，我们可以考虑再上一次山啊，因为这个松鸡它一般是在比较高的一些位置啊。然后这个地堡怎么去呢？就是沿着这个，对吧？咱们的那个办公室营地，从这边就可以直接有条小道儿，你可以蹭上来啊，就没必要去爬别的登山绳。哎，然后从这边你就可以想怎么走怎么走。OK， 哎，反正这些路都可以走啊。OK， 沿这条坡往前继续走，然后从这上去就可以到了啊。好的，上来之后我们再下去啊，从左边这边下去。只要走到那个位置啊，基本差不太多了啊。咱们要去的位置就是那啊。行，过来之后，左边这里咱们就到了这个空地的上面了啊。上面之后，左边这里上去就是那个地堡的位置，包括这里也是有可能刷松鸡的啊。哎，就不知道有没有鸡，看看有没有鸡，好像没有。没有刷，应该是没有刷吧？地上有些桦树皮，不捡白不捡，对不对？没有听到鸡的声音，一般就是没有鸡。行，那咱们这里的话呢，就可以往上走一走了。哎，桦树皮捡一下啊！这桦树皮我都捡了非常多了，这一路下来捡了8个桦树皮了，非常的强。然后地堡就在这了啊！来，咱们赌上一手入侵地堡。啊，入侵地堡听说是9刷1，但我从来没有见到过啊，我们就再看一眼吧。废弃的生存者藏匿处果然是没有的啊，这就很合理了，对吧？那入侵模式它好像几乎就没有好的地堡啊，好的地堡里面就非常的肥啊，里面的东西真是相当的多。那这的话，我们就直接沿着这边回家了啊，回到我们的营地办公室了啊。Later。好的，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我们终于回来了啊！直接回来啊！所以说这个地堡的话呢，哎，就它这是为什么放在最后去呢？啊，因为它真的是不太行啊，它真的不出东西的。行吧啊，那咱们本期的话呢就到此结束。喜欢视频所以呢，希望能够多多3连支持一下，你的3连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一期再见，大家拜拜。